兄弟们，今天这坐骑行不行？兄弟们，兄弟们，猛子啥车不会开呀？我操了，摩托车，操，太狠了，兄弟们啊！什么牛马不牛马，什么立功不立功，你操，小摩托车，哎呀妈，太狠了，兄弟们啊！太狠了啊！你太牛马了！他妈猛子啥活不干呢？猛子吃水。哈喽，兄弟们，大猛子来了，我是大猛子。上期不说我掉井里了吗？就老惨的了。其实啊，你们看到的都表面惨嘛，还有更惨的。这猛子没录视频的，录不了视频，有些事儿咋说呢？此话怎么说呢？就是啊，有一次我刚来工地的一周啊，也顶天就一周，然后就遇到啥事儿了呢？刚来工地那天我也忙，然后实习生啥都干嘛，牛马立功啥的，是不是兄弟们？然后呢，东边一个人让我去东边，西边人让我去西边，2楼人让我去2楼，我就蒙圈了。我说这他妈太忙了。然后我看了旁边，就是我们干的那个建筑外边有个电梯，能从1楼到2楼，它是户外的，你知道吧？你们能理解那种吗？就是户外的，它是先从就是1楼的底边外边，然后进到那个电梯，从东边那个门啊进到那个电梯，然后升到2楼，然后从2楼的西边这门出来。但是当时我完全不知道啊，我彻底蒙圈，我啥也不知道那时候。当时我也着急呀，我那老着急了，然后我就我操，吓我跳，他妈路差点塌，我就从东边门上去了。而且那电梯更吓人是啥呢？那电梯它没有缓冲，没有，就是我一刚上电梯里边，跟旁边有个老娘，有个大姐开电梯的。你到那一进电梯里，大姐上，那电梯咣一下就上去，哎呦我吓尿，当时脑子直接就吓空白了。然后这是一方面，2方面也是忙到，就脑袋彻底就空白了。这电梯震的一下已经彻底空白，然后我就寻思从东边门进来，我不得从东边门，结果我东边门，而且他那个门还是自己开的，那大铁门，大铁门我咣一拉开，我一脚就迈，我迈到空中，我操，我他妈这也太高了！我说什么玩意儿？得亏猛子反应快，得亏猛子他妈从小反应就快，一手他妈就拽门那儿了，就躲过了一场险事。所以说这种东西他妈视频里他妈没法录哈，当时也没玩 B 站，没玩这个视频，所以说没给大家记录一下，当时那可太险了，太狠了。就是这种事儿啊，常有，在猛子身上常有，猛子都适应了，兄弟。危险呢，常态。在工地上就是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跟那些即将迈入工地，或者是以后会迈入工地和现在在工地上的一些那个粉丝们。朋友们说一下，在工地上第一件事就是安全，就是自己的自身安全。你说安全都没了，还扯个屁蛋了，还扯啥梦想了，是不是？还扯啥牛马立功了？那都当不了了。然后呢，就是说安全第一嘛，安全之后咱得想别的。所以说猛子的惨是不能用语言去表达的，视频只记录了我1半的惨都不到，这就已经挺让人发指了哈，这都挺吓人了这个惨。所以说劝学时刻来了啊！没有猛子惨的人，请起立；没下过工地的人，请起立。还有啥呀？没有007的工作环境的，请起立。给我起来，好好珍惜现在的环境，好好学吧。今天在家学不去习的，给我请起立，给我学，对吧？多好的环境！你现在让猛子学，猛子都没时间学，是不是？猛子就是个牛马，猛子就是个立功，猛子就是纯的冤种，猛子学不了啊。所以说你们学吧。散会了，今天就到这为止。传说中的雨修，这就是传说中的雨修。我配吗？我不配，我脑海里就不应该有修这个词儿，兄弟们。我不配。散会。